碗拳头。我只是想换一首歌。不，你听他说了再见嘛，那个。啊？这个。哎呦！我没有瞄准，凭感觉射的。你喜欢大件？你喜欢放这边了？没有啊。이번에는 그 3개 맞췄어요. 나 양념 스물 다 했어. 저 2개는 안 나갔습니다. 너무 예쁘다. Sorry. That's alright.王思聪还喜欢玩多台哦。喜欢他喜欢多少的？那时候是不是不会长？你错了，你只能错了，啥都晓得。你要看这种是有量噻，想有量肯定是那个有的。有那种兄弟，你相当于很久兄弟要逃逃过，他买了一把2个全新泰坦铁子，再一把最便宜的这个头，那边相当于啥美元数啊那把了。英雄联盟的选手真比多台有钱。有，真比他们剩下的钱赚的太多了，真比多台有。你运动比人家，太多不知道运动，你们看到哪个叫多大爷吧，兄弟，少吧？有人嘛，你想是非常大，多大比还大。我看那有钱人都是从几千块钱说过都挂了。挂了还有用？有的，还有电视它为了效果好看噻。钱吧，不是了，一下又不晓得那些人是啷个大数据操作的，像电脑一样的兄弟，你跳车瞬间举枪开剑把你秒了。
像你看，比如梁永培都是，他都要去买那些衣服，但他们买少几十万、几十万的买。